Hello，大家好。那接下来我就要讲Blender 里面的第二套系统。那这个东西非常非常多，所以我尽量讲的清楚一点。OK，所以我把这个原本这个工具组给关掉。好，OK。那接下来呢，第一个首先这个系统主要是用键盘上的这个键，所以移动、旋转、缩放分别对应得到是 G、R 跟 S。所以我按 G 的话是 Grab， 那就是 GRAB Grab 抓取。OK。那我直接按第一下 G 的话，我会在荧幕这个平面上做一个平移的移动。那如果我想要在 X 轴上面移动的话呢，我在 G 后面再接一个 X， 我就会锁到 X 轴上面做移动。那一样道理 XYZ。OK， 那按这个下去呢，我到这个位置后呢，我按左键是确定。那我 Ctrl Z 上一步还原。那我再一次 GZ， 然后如果我按右键的话，它就是取消，它就不会动，回到原本的位置。OK， 所以如果我确定的话，我按 GZ， 然后左键再点一下，它就会回到这个位置来。好，那但是我要按 G 以后再按 XYZ， 这是有点慢的，所以它其实有另一个比较快的方法是，当我按 G 以后，在这个就是还浮动的模式下呢，我可以按中键，它就会自动锁轴向。所以比如说我现在按是中键之后，它锁在 X， 它锁在这红色 X 轴上面。那如果我的滑鼠移到Y 轴，比如说我离这个 Y 轴绿色这条线的幅度比较大的时候，我再点一下滑鼠中键，它就会自动锁到 Y 轴上。OK， 所以一样就是它会自动看你往哪边移，它会自动帮你去锁那个轴向。好，当然它有时候可能不会非常非常精准，所以你就还是需要用 XYZ 去手动控制。但是大部分时候做这种比较规模比较大的这种移动、旋转、缩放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这个锁中键，可以非常非常有效率的去做。好，那接下来一样 ，R 的话是旋转，按一次的话会在荧幕平面上做旋转，接下来再按 X 跟 YZ 去控制。一样 S Scale 可以做一个缩放，按一次的话是等比例缩放，再按一下 XYZ 可以选择在哪个轴向上面呢做这个缩放的动作。那我按左键确定，然后接下来有一件事情是，它这个系统呢支援用键盘输入数值很准确的做控制，所以呢我按 R 然后 Z， 我要旋转90度的话，我可以在 Z 之后再接90，它就会自动旋转在 Z 轴上旋转90度，然后按 Enter 它就会确定。所以它可以做一个很精准的控制。那这个数值的控制呢，也可以使用在其他地方，比如说我要按 G， 然后我要在X， 然后我按5，它就会在 X 轴上面移动正5单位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接下来还有其他的，比如说我按这个数值输入啊，支援负数，因为有时候你会遇到一些情况，比如说我要往这边转，但是我不知道这边是正还是负，我不知道这边是正30度还是负30度。那你可以呢，比如说 RZ， 那我先按30之后，我发现方向错了，不是我要的，我可以在30后面再加一个负，把它给调回来。OK， 所以这也是一个蛮方便的设计。那接下来还有其他事情，比如说我可以锁一个轴向嘛，那我可不可以锁2个轴向？比如说我现在我想要在 X 跟 Y 的这个平面上做一个缩放，但是我不要让它变高，只要让它变宽，可不可以呢？我可以的，我可以按 S 之后，我不是按 XY， 我是按 Shift 加 Z， 代表说我不要 Z 轴，我只要 S 跟 Y 轴，所以它就会只在 XY 跟 Y 轴上面做一个缩放的动作。所以如果我要某2个轴向的话，我需要按的是 Shift 加第3个其他2个轴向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这个系统有很多功能，我再继续讲。接下来一件事情是，当你按 R 一次的时候，是在荧幕这个平面上做一个旋转的动作。当我在这个模式下，我再按一次 R， 就是连按2次 R 的话呢，它就会改变成另外一种旋转模式。这旋转模式叫做 Trackball， 它可以就是一次就让你在所有轴向上做一个旋转，所以有时候还蛮方便的。当你要摆放一些物件啊，就是当你可以很快，然后很大概的去摆放你的物体，所以有时候还蛮有用的一个东西，就是连按2次 R， 它会出现另外一种旋转模式。然后接下来呢是，当我按 G， 然后我按 X 一次嘛，但是有时候有时候会遇到一种情况呢是，比如说它现在是往这个地方
就是世界坐标 x 轴上面移动，但是我想要让它在这个物体的这个方向上移动。那因为它已经被旋转过了，我可以做的是 G， 然后按 X 以后再按第二次 X， 它就会在这个物件的自体坐标的 x 轴上面做移动。这个会有点复杂，不过你就可以记一下，就是当你按 G， 然后你连按一次 Y 是一个方向，如果你的物件被旋转过的话，你再按第二次 Y， 它会出现另外一个方向。OK， 所以这是这系统的主要的介绍。东西有点复杂，但是我强烈建议所有使用 Blender 的人都使用这个方式，因为这是 Blender 主要的方式，所以它的第一套系统其实我觉得并没有设计的很完善，所以反而是这第二套系统真的是非常的直觉，非常好用。当你熟练以后呢，你的速度可以非常的快。那当然它也比较复杂，你要对键盘也有比较熟练之类的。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就是多练习，熟练一下这套系统，以后可以做得非常快、非常效率、非常方便。OK， 谢谢大家。